我就老实跟你说吧，我之所以那么的认真读书，是因为我受不了，我受不了看到你们两个每天晒恩爱，然后我还要装没事。我想要远离这一切，我要远离你们，所以我才要出国读书。 所以你喜欢的人是贺一凡，我亲爱的好朋友，你终于发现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莫允文，follow 东森创作 YouTube， 跟我一起支持高塔公主。